这天，小赛罗和皮卡丘在院子里愉快地玩耍。小赛罗，小赛罗，我来找你了，咱们出去玩吧。皮卡丘，皮卡丘，你干什么呢？小迪迦是我们的好朋友，你不许吓唬他。皮卡丘，小赛罗，我来找你玩，你的皮卡丘却来打我，我告诉其他小朋友去，让他们不和你玩了。你这个可恶的皮卡丘，这么不听话，你走吧，我不再需要你了，快走吧。小迪迦，你干什么？你快放我下来，快点！哈哈哈哈，谁是小迪迦？你看看我是谁？你这个小笨蛋，你的皮卡丘已经探测到我不是小迪迦了，可你还把他赶走了，现在没人能来帮你了。皮卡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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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，是我错怪你了。皮卡丘，好的，我答应你不抛弃你了，你快点好起来吧。